为了帮真兄洗脱嫌疑，所以说谎的时候也难免紧张，是吗？你诈我！你说的后备箱是宋白羽开到你家的那辆车，对吗？对。但是后面的事情，我撒了谎。东城，送你哥离开。爸。 你不能让他走，他要是被紧张，得让咱们全都给他垫背。闭嘴！我决定了的，不要更改。儿子，说什么呢？干嘛你啊？赵东城，我早就看你不爽了。信不信我现在就弄死你？ 行不行？我现在就弄死你！白玉，松手！松手！你怎么可以对弟弟这样呢？啊！好了，带他去书房，带他去书房！你疯了！我要带我妈走，不行！ 白玉。 白羽，啊！ 你把宋白羽放进后备箱的时候，你以为他已经死了？是，直到警方通知锦绣去认尸，听了法医的报告，我才知道，白羽当时还活着。我亲手杀死了我的儿子。 Rex，刚才你哼的歌，宋白羽也唱过。他说他紧张的时候，他妈妈就会唱给他听。那么你呢？为了帮真凶洗脱嫌疑，所以说谎的时候也难免紧张，是吗？你诈我！ 没有人能掩盖真相，我们会查清楚。